今天我们两个自己来拍片。今天是礼拜天，现在是晚上八点。你是刚才说你想要拍片，跟大家说你最喜欢玩什么样的游戏？我喜欢玩《马里奥三 D 世界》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喜欢很多东西。那你叫什么名字？我是叫库巴。你不觉得库巴是坏蛋吗？在里面都会一直欺负马里奥跟路易吉。对啊，你有没有觉得库巴是坏蛋吗？不是。可是在里面都会抢公主哎，然后又会欺负马里奥哎，你知道吗？除了马里奥三 D 世界以外，还有喜欢什么样的游戏？很多魔王的游戏。很多魔王的游戏、嗯。那最近有玩到什么游戏是比较喜欢的吗？库巴游戏比较喜欢。没有其他的哦。所以其他都忘记了吗？还是其他都不喜欢？紫色的，就是赛车那个。赛车也喜欢哦。啊，你会玩赛车吗？我说那个马里奥那一台。我知道了，那台真正的马里奥赛车。对。可以接 Switch 玩那一台。那你要不要跟大家说你喜欢库巴的原因是什么？因为我喜欢那只魔王。